观经典片，赏文化民俗，欢迎来到瞎尖看，带你发现影片中特有的故事。大家好，我是老二。众所周知，每个地方的村落都有着独特的习俗和禁忌，一旦打破，将会造成严重后果。可如果有些习俗本就象征邪恶，又会发生怎样的事情呢？欢迎大家和老二一起欣赏今天的影片《邻村》。2020年的印度尼西亚，医学生厄兰的妹妹玛雅突遭横祸，被送到她实习的医院救治。母亲露丝得知后，第一时间赶来，并将此事告知给自己的父亲。很快，玛雅的 X 光结果出来，脊椎和左腿多处骨折，很可能会终身瘫痪。露丝一听，顿时又急又气，指责厄兰身为医学生却治不好自己的妹妹。话音未落，玛雅的姐姐温蒂走进病房，提醒厄兰外面有护士找她。可等厄兰离开，露丝也没给温蒂半点好脸色。温蒂只好劝她先去休息，自己来照顾玛雅。就在温蒂翻找柜子时，忽然发现最下层放着一个诡异黑盒，他刚准备打开，外面突然传来一声闷响。温蒂连忙把黑盒放回去，探头想要查看，不料一只干枯鬼手猛地握住他的手臂。温蒂心里咯噔一声，战战兢兢地向下看去，只见明明昏迷的玛雅双眼漆黑，脸上露出令人毛骨悚然的笑容。这画面吓得温蒂魂不附体，一边挣扎一边呼唤哥哥的名字。厄兰听到后连忙赶来，却看到玛雅好端端躺在病床上。尽管温蒂不断强调刚才的经历，但受过高等教育的厄兰显然不相信鬼神之事，只认为妹妹在和自己开玩笑。不久后，玛雅从昏迷中苏醒，几人便把她带回家慢慢疗养。厄兰提起自己认识一位神经科医生，可以请对方查看玛雅的情况，但露丝却再度指责他学艺不精，还要靠别人来治疗妹妹。这番话让屋外的温蒂很是不满，等露丝离开便向哥哥抱怨，原来他们是一个重组家庭。厄兰和温蒂的母亲离世后，父亲便与露丝结婚，并在之后生下玛雅，而随着父亲也撒手人寰，露丝全身心投入到玛雅身上，整日对厄兰兄妹俩颐指气使。可尽管他这种态度，厄兰却并不怨恨，还劝温蒂要谨遵父亲的遗嘱，维持这个家的和谐。然而就在当天夜里，明明已经瘫痪的玛雅竟从房间里走了出来。露丝见状大为惊讶，追上去想要询问，忽然看到一缕鲜血沿着玛雅的左腿向下滴落。玛雅非但没有慌乱，反而用手接住，带着狰狞的笑容抹在脸上，而后更是如野兽般趴下，不断舔舐地面的血液。这诡异画面让露丝濒临崩溃，抱着脑袋连连哀嚎。熟睡的温蒂被惨叫声吵醒，还以为玛雅又出什么事，迷迷糊糊地赶去查看。不料刚走到门外，猛地看见一个通体漆黑、披头散发的女鬼趴在玛雅身上。温蒂大惊之下急忙冲进屋里，房门紧跟着重重合上。他颤巍巍转过脑袋，只见那女鬼爬下床铺，露出两颗獠牙，迅速袭来。温蒂顿时被吓得嘶声尖叫，这声音很快惊醒厄兰，他火急火燎地跑到玛雅屋外，却怎么也撞不开房门。转头又看到露丝倒在地上，厄兰连忙将其叫醒，询问发生了什么，但露丝却不愿回答。玛雅的房间也悄然打开，温蒂惊魂未定地坐在床上，可他同样不敢告诉厄兰自己的经历。离奇的一夜就这么过去，隔天一早，露丝便联系父亲，告诉对方玛雅的情况比想象中还要严重。父亲听完直接表示自己明天会把玛雅带到村子里治疗。一旁的厄兰听到这话，暗暗叹了口气，不明白露丝为什么宁可相信迷信，也不愿让玛雅继续留在医院，而他也没有放弃。下班后便带那位精神科医生来到自己家，可等对方检查完，却表示玛雅的恢复速度堪称奇迹，她的脊椎已经愈合，不需要再坐轮椅。厄兰听了也没有多想，只是为妹妹能尽早康复而庆幸。等到夜幕降临，露丝主动找上厄兰，通知他快点收拾行李，明天一家人就要前往村子。这让厄兰忍无可忍，强调玛雅的状况已经好转，没必要再多此一举。但露丝态度坚决，表明自己父亲有更好的手段，警告厄兰不要质疑，乖乖听话就行。而温蒂也已整理好东西，将大包小包拿到哥哥身旁。厄兰
低头看到一个陌生的袋子，拿起发现里面正装着那诡异黑盒。他带着疑惑打开查看，从其中拿出一个被白布包裹的木雕。鄂兰刚解开一半，温蒂突然脸色大变，因为那东西和自己看到的恶鬼一模一样。还不等鄂兰细想，木雕脱手而出，眨眼间飞到玛雅屋内。兄妹俩急忙追了上去，但房门却再一次紧紧闭合。随着夜深人静，露丝独自来到走廊，忽然发现玛雅背对自己站在窗后。他刚想上前查看，却听到玛雅发出阴沉的声音，询问自己的父亲去了哪里。说完带着狞笑转过身子，拿起剪刀刺向露丝，嘴里不断重复让他去死。露丝拼尽全力抵抗，但剪刀还是越来越近。危急关头，鄂兰用吉他砸翻玛雅，这才救下露丝的性命。而等到隔天，露丝的父亲贾伯一大早便驾车赶来，他同样对鄂兰兄妹俩态度冷淡，甚至连招呼都不愿打一声。行驶途中，贾伯更是嘲讽鄂兰学医没用，因为自己有着更好的救人之法。不久后，一行人顺利抵达村子，那熟悉的景象让露丝感慨万千。提起已经15年没有回来了，贾伯却指责他当初不听劝阻，执意嫁到城里，结果现在落得这么一个烂摊子。这番话让露丝的好心情烟消云散，闷着头扶女儿向前走去。前进过程中，温蒂注意到村民们有的劳碌，有的休息，处处透露着怡然自得的景象。紧接着又看见一个端托盘的男人，贾伯顺势介绍他名叫约翰，是村里圣所的守护者。等来到屋外，贾伯的妻子热情出来迎接，却在看到鄂兰兄妹后变了脸色，只是冷冷提醒他们不要进入圣所。很快夜幕降临，一家人坐在院子里吃起晚饭。贾伯妻子叹了口气，讲述起村子的历史。自从12年前那场瘟疫降临，村民们死的死，逃的逃，现在就只剩他们一家以及约翰和一名萨满，成为外界口中的鬼村。这让温蒂很是奇怪，自己来时明明见到很多人呢，但鄂兰并没有把这放在心上，还以为妹妹又在开玩笑。提起这一路一个人都没有，温蒂只觉脊背发凉，正准备找露丝询问，对方却拿出一个饭盒，让他给病床上的玛雅送去。温蒂刚离开，贾伯便拿着酒瓶醉醺醺地走来。鄂兰也没在意这些，主动提起自己还在实习，如果擅自离开就没有奖学金，所以准备明天一早就回医院上班。露丝一听顿时变了脸色，强调玛雅还卧病在床，怎么不能迁就一下妹妹。反倒是贾伯妻子不以为意地表示，鄂兰想走就赶快走，反正医生在这里也没什么用。说着又讲述起那场瘟疫刚传播时，曾有医生来村子治疗，结果隔天便音讯全无，还是萨满建立了圣所，才让瘟疫彻底消失。正因如此，贾伯夫妇对萨满深信不疑，让玛雅回来也是打算将其交给萨满治疗。一听这话，鄂兰露出嘲讽般的笑容，直言没想到现在还有人如此迷信。这瞬间让贾伯情绪失控，一把推向鄂兰，警告他不要侮辱萨满，并表示玛雅明天一定能恢复。刚说完，贾伯忽然不受控制地咳嗽起来，显然他的身体也不怎么健康。对此尚不知情的温蒂已经来到玛雅房门外，突然听到身后传来阴森的呼唤声，吓得他急忙冲进屋里，把饭盒放到桌上。不料角落里的柜子悄然打开，温蒂硬着头皮走上前，竟再度看到那诡异黑盒，紧接着鬼手伸出，直接把他拽进衣柜。鄂兰听到声响赶来查看，却发现玛雅正若无其事地整理衣服，这让他随即意识到不对，连忙询问温蒂的下落。玛雅狞笑着示意鄂兰看向屋外，只见温蒂迅速跑下石梯，他随即得意洋洋地大笑起来。鄂兰刚想追赶，却被玛雅从后方抱住，他连忙挣脱，没想到玛雅恼羞成怒，现出恶鬼真身。鄂兰瞬间懵了，不敢相信自己看到的画面，他抄起铲子想要除魔，但贾伯已经冲来，夺过铲子，啪地给了鄂兰一耳光，质问他为什么要伤害妹妹。露丝和外婆也将玛雅搂在怀中，连连安慰。看着站在一起的4人，鄂兰明白说什么他们也不会相信，便含怒表示等找到温蒂，自己就会离开。次日清晨，玛雅躺在圣所门前，贾伯将一颗羊头端给萨满，表示自己已经把人带来，可以开始仪式。萨满接过后，将羊头放进圣所，带着
阴森的笑容往碗里吐了口唾沫。这诡异画面让玛雅心生恐惧，哀求母亲带自己离开，但露丝只说这是为了让她尽早康复，安慰女儿不要多想。话音落下，萨满一边奸笑，一边把水浇在玛雅身上，又让她喝下混杂着口水的鲜血，而后对着圣所念诵咒语。就在仪式进行的同时，厄兰偷偷拿走那诡异黑盒，在村庄内四处寻找温蒂的下落，刚好遇到站在林中的约翰。他提醒厄兰不要乱跑，否则会触怒圣所，遭到惩罚。但厄兰根本不相信这些，他只想尽快找到妹妹，说着拿出那个盒子。约翰见状脸色微变，示意厄兰跟自己前来。他带着厄兰走进家中，提起那盒子里装着一只恶鬼，会奉主人的命令纠缠目标，一旦目标死亡，下令者就会得到更长久的生命。这意味着玛雅早已被人盯上，但二人不知道的是，危险已经降临。萨满拿着一只乌鸡来到圣所前，挥刀将其宰杀后，端着鲜血一饮而尽，张开双臂对着圣所念起咒语。紧接着电闪雷鸣，那通体漆黑的恶鬼竟从圣所里爬了出来。就在恶鬼现身的同时，温蒂被雷声惊醒，正看到摆在面前的羊头，可他还没来得及思考，硕大的鬼爪便按在脸上。对此尚不知情的厄兰仍在寻找妹妹，忽然听见圣所里传来哭声，他连忙砸断门锁，终于救下惊慌失措的温蒂。二人明白此地不宜久留，当即决定去通知露丝尽快离开。此时露丝正在屋内焦急等待，贾伯再度醉醺醺地走了过来，安慰她不用担心，玛雅很快就会好转。说着便开始往杯子里倒酒，这让露丝怒不可遏，一把打飞杯子，质问父亲都什么时候了，还有心情喝酒。殊不知躺在床上的玛雅已经开始异变，她的手指长出漆黑尖利的指甲，五官黝黑，头发蓬乱，整个人不住的抽搐扭动，显然又一次被女鬼附体。失去理智的玛雅直接找上外婆，嘶吼着掐住她的脖子，强调利用自己的人都将丧命。正当贾伯妻子生死未卜时，贾伯突然开始剧烈咳嗽，满脸痛苦地倒在地上。紧接着厄兰兄妹俩冲进屋内，露丝见状连忙让温蒂去通知外婆。然而温蒂进屋后却看到外婆被挂在半空，玛雅则如幽灵般站在夜色中。露丝顿时情绪失控，瘫坐在地崩溃大哭。好在厄兰还能保持冷静，扛起贾伯和温蒂他们一同向外逃去。等坐进车里，厄兰嘱咐温蒂照顾二人，自己要回去拯救玛雅。可他刚一离开，露丝突然哮喘发作，温蒂这才发现气雾剂忘在屋里，连忙返回去拿。不料露丝很快恢复平静，下车想要呼吸新鲜空气，意外看到玛雅站在河边，纵身一跃跳了下去。露丝瞬间悲痛欲绝，跪在地上连连哀嚎。然而玛雅却凭空出现在他身后，抬手将其推进河中。对此尚不知情的温蒂正在屋内翻找，终于看到掉在床上的气雾剂，可他一回头却发现房梁上只剩一根布条。温蒂心中顿时升起不祥的预感，慌不择路下躲进床底。还不等他松口气，明明已经丧命的外婆竟拖着铁把走进屋里，抬手便朝床板砸去。尖利的铁把瞬间贯穿温蒂手掌，他死死咬住牙关，不敢发出半点声音，却还是被外婆弯腰看到，直接将其拽了出去。正当外界乱成一团时，萨满找到躲在车里的贾伯，带着讥讽的笑容感谢他献出玛雅，让村子成为亡魂的领地。然而贾伯却满脸怒意，指责萨满没有遵守约定。原来贾伯正是这一切的幕后黑手，他得知玛雅出事后，便与萨满达成协议，偷偷把装有恶鬼的箱子放在玛雅病房内，想用外孙女的性命治疗自己的咳嗽，却没想到反而被萨满利用，让玛雅成为唤醒恶鬼的媒介。事已至此，萨满也不再隐瞒，提起12年前的那场瘟疫正是自己散播的。可笑贾伯夫妇还把他当成信仰，现在是时候解决贾伯这个虚伪自私的小人了。话音未落，玛雅悄然出现在车窗外，吓得贾伯急忙冲了出去，却被按在引擎盖上。
下一刻，四处寻找玛雅的厄兰来到圣所附近，忽然看到萨满就站在不远处。他刚想询问，猛地被约翰捂住嘴巴。等来到偏僻地带，约翰告诉厄兰，萨满控制着村里所有亡灵，并且即将获取玛雅的魂魄。如果想拯救玛雅，就必须拆除圣所。一听这话，厄兰连忙跑到村口，本想喊温蒂帮忙，却只看到奄奄一息的贾伯躺在汽车前。但厄兰并没有因此产生同情，他已经明白一切，怒声表示正是因为贾伯，自己全家才会陷入危险。厄兰没工夫理他，起身就要离开，不料再回头，玛雅竟狞笑着掐住贾伯的脖子，只听咔嚓一声，贾伯瞬间一动不动。紧接着，温蒂被外婆拽着头发拖向远方，他疯狂挣扎，高声向哥哥求助。厄兰听到后也顾不得玛雅，转身撒腿就跑。忽然看到萨满将温蒂和玛雅推进土坑，厄兰急忙冲上去查看，但坑里却空空如也。不等他回神，暴雨倾盆而至，所有村民的亡魂化作无面厉鬼缓缓走来。这画面吓得厄兰魂飞魄散，刚想逃走，又看到那獠牙恶鬼，慌乱间脚下一滑，跌入泥泞中。村民们则围成一圈，将泥土撒在他的身上。等暴雨停歇，约翰马不停蹄地赶到土坑旁，叫醒厄兰，让他快去摧毁圣所，自己则对着村民们念诵咒语，安抚游荡的亡魂。厄兰拿着铲子冲进圣所，刚想动手，萨满便来到身后。但经历了这么多，厄兰早已不再恐惧，对着萨满怒目而视，强调谁也不能伤害自己的家人。不料萨满张开双臂，开始念咒，再度将恶鬼召唤出来。恶鬼直接扑倒厄兰，张嘴就要咬下。千钧一发之际，贾伯突然出现，抬手将利斧丢到萨满头上。失去控制的恶鬼迅速退回圣所，萨满恼羞成怒，掐住贾伯的脖子，夺取其性命。厄兰趁机挖掘圣所内的泥土，最终掀开木板，找到埋在下方的温蒂和玛雅。他救出两个妹妹，不断呼唤二人，却不知道萨满已经拿着利刃走来。危急关头，约翰突然将萨满砸进圣所，紧接着恶鬼把萨满拽倒，厄兰果断丢出煤油灯，大火瞬间燃起，四人在萨满凄厉的惨叫声中逃出村子。转眼已是1周后，厄兰驾车带着温蒂和玛雅再度来到村庄，发现不少村民已经返回生活。约翰则开设学堂，帮孩子们建立信仰。他看着恢复正常的玛雅，无比欣慰，并提起正是因为厄兰勇于反抗，才让自己决定振兴村子。好在一切都已结束，未来迎接他们的将是崭新的生活。全篇完。灵村是上于2025年的印尼恐怖电影。本片的故事呢稍显简单，但好在整体还算完整，其中的反转也有些出乎意料。没想到贾伯为了健康，竟然狠心献祭自己的外孙女，而他最后舍命阻止萨满，也展现了角色的弧光。不过片中最让老二理解不了的，就是前半段一家人明明都看到诡异之事，结果隔天又像是什么都没发生一样正常生活。玛雅一会儿瘫痪在床，一会儿下地走路，也没人感觉奇怪，这点是否有些不太合理呢？不知道小伙伴们怎么认为呢？欢迎在评论区和我留言讨论呢。